Told me you loved me, loved me. Was you one and only, only. 好，有兄弟们，你们好，我是孙 S， 欢迎来到娱乐圈钓鱼频道，和我们一起来钓鱼特别节目。啊，今天是6月23号，星期六啊。现在我所在的位置是南岸的一个下船的码头。啊，今天我们约了一起有4位鱼友哈，一起来钓一下那个小嘴啊。在4位鱼友里面，其中有1位鱼友。 他今天呢是他的新船下水第一天哈，我们也特别荣幸的来这个和他道贺。大家可能很想知道哈，新船那个船东到底是谁呢？啊，我这里只和大家简单透露一下，他是我们蒙特利尔哈资深的一位哈玩船和这个玩鱼的鱼友哈，大家把他尊称为教授。啊，还有另外几位资深的老的鱼友哈，我们一起来看一看他们到底是谁。 现在它这个设计也好，啊，全都藏在里边。你想要这退进去对吧？Escúchame, baby, yo te quiero, baby. Sin ti no valgo la pena, sin ti esto es una condena. Escúchame, baby, que te quiero. 我们的娱乐圈的张教授，资深的鱼友，也是船家，而且对船也特别了解。今天他的这个船哈第一天下水，老张跟我们说说你的新宝贝船“梦中情人”。就是原来玩过2条船，第一条从12尺玩起，玩了4年多，第二条换成了个18尺的，也是个2头船，玩了2年，后来歇了2年。 总感觉到自己还得回到钓鱼圈，还得玩儿，就有这个爱好没办法，所以现在换了一个新的16.3尺，6尺8寸宽，配个60毫托的马达，又配了一个叫卫星定位的电控马达。哎，这个哈 Mini Cota 的，这是可以自动定位的。 说心里话，详细的说明书还没细看呢，慢慢来。今天第一次下水，等以后看好了之后，慢慢再给大家说。所以说你这条船不是梦中情人，是小三儿，小三就是梦中情人。你说的小三是第3条啊，对，这个意思。第3艘。好，看一下船体哈，很漂亮哇，这个船甲板也是新材料，好像不是新材料哈。新材料。 它是一种像橡胶泡沫，橡胶泡沫的，橡胶塑料的，清洗比较好，比较方便，可以用水洗。好，4人座哈，算5人座的。5人座。好。往里马力大。今天我们一起到场的还有我们老郭，还有老马。好，希望今天大家都钓得好。 老张率先上鱼，好，都给认口啊！